怎么就一个灯牌？又在他刚刚的灯牌哪里去了？手上握着一个暖宝宝，就知道现场有多冷了。但是他穿的是半袖，我觉得就是最主要原因是因为这种演播厅空调会给的比较足，尤其是舞台上的空调很足，是他避免让选手觉得太热。打比赛这种东西就是你冷点儿你也不太舒服，冷静一点让你，但你很热你会非常更不舒服，会浮躁有点。看一下这一局吧，主要是人很难在极热的环境下集中注意力，嗯，因为你热的情况下你身体消耗的汗啊什么太多了，你很难集中注意力。哎呀，这现在 UZI 是0-1暂时落后啊，嗯，第一场的话是被 Pre 选到一个左一，然后套路了一波，选人了，选人了，进入到了选人第二场环节了。先看左班人吧，班谁？Pre 在蓝色方，先班卢锡安。又在红色方的话，左一搬了吧。看一下，看一下。好紧张啊！我也来了，为什么我们这么紧张？可能是因为看到两个顶尖 AD 之间的对决。哎，就其实 solo 的这个环节，我觉得它最有意思的，真的就莫过于这种极大的一个偶然性。是，它就真的很像西部牛仔对决那种感觉，毫厘之间。一般来讲，胜负在 solo 赛的情况下都是毫厘之间。你刚才真的也就是差一点点的事情。郝韵姐被ban掉，然后是沙漠皇帝阿泽。上场比赛的话 ，Pre 是ban掉了一个中的辛德拉。辛德拉，嗯，最后一个还要不要ban？两边的话都是剩下最后一手班位。维鲁斯，就在这边，我觉得把左翼要不要ban掉呢？ban了吧。翻的，然后 AD 方还是又在自己想玩。最后一手搬人了，到底是搬左一还是搬辛德拉？这种相对啊，搬了复仇之宝。那看普瑞会不会两局玩一样的英雄？功利一点吧，我觉得会。要是娱乐一点，可能会换一个。相对功利一点，就是想赢啊，那就功利一点吧。想赢，这个其实。功利这个词儿不是一个贬义词啊，我觉得大家好像对这个词有曲解。嗯，就是功利一点，就是目的性。换个词嘛，想赢一点。就是目的性强一点，对的。这个好像很多人都觉得功利是个贬义词，功利不是个贬义词。功利要放到什么语境里面？功利顶多是个中性词，我觉得放到语境里面可能是说吧，你太功利了，这个时候是贬义。但是我们现在说，普瑞其实他的目的也很明确，他就是为了赢，对的，对吧？不愧是所以人家锁了，不愧是成语大王。上一个辛德拉，这样的话，我觉得辛德拉在六级之前还是要尽量的推线为主。我觉得辛德拉打左一呢，有一个优势就是，如果你能够以正常的都不用说太大优势，正常的发育进入六级，左一基本上就会被秒掉。就是在六级之后，不能在六级之前正面和对方对抗，一定要。记住不要再吃上一波那个亏，就上一局是被这个捡召唤师技能捡的满头包，捡崩了，真的捡崩了，这个真的是被捡了满头包。是人家就是凭空比你多出来一个盾和一个虚弱，哇，这个真的是，你看我感觉现在这个版本捡召唤师技能，尤其是如果能让他捡到像之前比尔森那局什么捡个点火啊什么这种，这个 solo 感觉优势还是挺大的。是啊，那心态就崩崩的了。这样今天的最后一场 BO3 啊，也是 solo 赛的第二局了，对战双方分别是 Pre 跟 UZI。 两边的话第一局刚打完， Pre 是第一局就拿左一战胜了 UZI 的维鲁斯，第二局是搬掉了维鲁斯又拿到了左一，而 UZI 是拿到了辛德拉。剑拔弩张，很紧张。两边的话也是都拿出了和自己位置相悖的英雄，两个 AD 选手打了两个中单英雄，一边辛德拉一边左翼，都是同样的装备出门，多兰戒加上两药。这个就要在前面尽可能的躲好左翼的这个 Q 技能了，是不能被左翼疯狂的消耗。普瑞好喜欢走到前面这个草。说来的话，其实如果辛德拉前期主动能够消耗到对方的话，其实也对自己一个推线有帮助。对的，这是个艾黎的辛德拉。
要在推线的清兵的同时能 Q 到对方的话，就一举两得了。对的。有在为数不多的几场打中单的职业经历当中啊，辛德拉也是他当时比较爱用的一个英雄。其实那会儿的 UZ 2014年的春季赛，当时 UZ 给我两个英雄印象很深，他打中单的时候，一个就是辛德拉，还有一个就是中单的卡萨丁，这两个当时 UZ 我玩过，印象比较深刻的是辛德拉。嗯，这也是很多中单所钟爱的一个英雄吧，应该说，我觉得基本功吧，中单的英雄，中单选手都必须就是相当于玩这个英雄玩得很溜，打野的盲僧啊，辅助的锤石。所以这个走位还是很优秀啊，往前一步扭掉了这个 Q， 哎，这下 Q 到了，但是自己也用平 A 换了 UZ 的血，哦，又打中一下，抢到一个二级，不能被睡到。虚弱套上直接抢二，在这个位置逼迫了对方的一个走位。哇，可以啊，这里，我觉得吧，兄弟，这不三杀呀，因为刚刚双方小兵在 A 的同时升级了。我觉得这波 Pray 是不是有点过分啊 ？Pray 两个技能一个没中，然后优哉是凭借自己走位躲开的。然后关键是，虽然用三个字来形容刚刚 Pray 那一套操作啊，这用三个字形容吧。你看一下、啊、你看这一波，然后双方的小兵在对 A， 他这一波打完以后，哎，最后一下小兵 Q 也没 Q 到，急了，对，然后被推到，而且关键是他是有点忘了自己第一局是怎么取胜的了，是他二级都没有 W 这个技能就冲上去跟人家，他都没有偷技能这个东西，我们要送 UZI 666。我觉得 Pray 是有点忘了自己之前是怎么赢的了，有点着急，这局打得有点着急，上头了，上头了。对 UZI 来讲，我觉得精湛的走位以及良好的技能命中率帮助 UZI 是把这局比赛给赢下来。现在双方来到了最激动人心的第三局，而且刚刚给我印象，我觉得他 UZI 非常的冷静，真的非常冷静，非常，他一边走位，然后一边看那个小兵的血量 ，A 那个小兵，然后还是注意到自己的经验，马上升二级。所以你看，我们打 LCK 第二局是小兵把我们基地推了，然后这局 UZI 就是靠着小兵帮他补了个兵。还记得之前的 Miko 吗？Miko 在打1v1的时候也是有小兵相助，最后。